小王爷，喂，小姐。虽然玉茹亦免除了死罪，但就这样放走叶锦轩，传出去会有损皇家的权威。朕命你3天之内，创作出一道这世间没有的菜啊！而这题目嘛，就是家。如果3天后没有结果，你就一辈子在天牢大狱待着吧。王叔叔，皇上，民女领旨。阳光照在屋檐，洒满房间。睁开双眼，早餐放在枕边。早前升起炊烟，星火点点。诗篇花万千，化作如你笑颜的香甜。老人说爱是柴米油盐，每一天都要见面，洒下雪花般漂亮，慢慢溶解，花开了冬天，过庆典过后要跨年，别再用悲伤来勾结，调配出哀愁喜乐的代际缘，映出苦辣酸甜，就让爱穿梭时间跨越界限，你在身边停止我的思念，眼前色香味鲜，两样俱全，感动在世间，你我心照不宣，也许终有一天花落里面，过往画面在我脑海浮现，几回欢喜音乐与烧情意绵绵，柴米油盐编织爱恋的诗篇。线索找到了，还有呢？还有啥事啊？记得点追番。柴米油盐的希冀。这个家的考题是要表达什么意思啊？可能是相互陪伴吧。春风啊！为了能顺利从战场回来陪伴我们的家人，为父教你一套拳法。哦，要不我再做一次老家馅饼或者黑糖？哎，不行，这些都不贴合皇上的考题。那我们就多找一些食材，没准能激发出灵感。食材，我倒是知道个地方，既能了解皇上的喜好，又有数不尽的食材。啊？这配置也太完美了吧！御膳房收录着天下所有品级的食材，而皇上对烹饪又有着格外的追求，断然不能马虎。多谢陆师傅肯答应带我们进御膳房。哎，那日在醉仙楼，犬子小天就已经领教过叶主厨精湛的厨艺了。这样的主厨担得起使用御膳房的资格。请跟我来这边。这上面是9天阁，里面皆是这世间最顶级的食材。哇！真没想到自己有幸能见到这些食材。叶主厨皆可随意取用。啊，多谢陆师傅，多谢陆师傅。3天时间，这3天里，我一定会找出破解皇上考题的方法。
可别呀！陈峰啊，先送郡主回霜叶宫。哥，你们也要养好精神，我们只剩1天了。前锋哥哥，哥，嫂子就交给你了。还用你说？你睡这儿，没有被子吗？有披风。考题要怎么做呀？这里是，纯鱼？先把饭吃了，不然等一会儿就没时间吃了。没时间？你先吃饭，我去看看孩子。啊？啥？孩子？夏天赐，爹，就知道是你干的。都6岁了，还在欺负2个1岁的妹妹，这是男子汉干出来的事儿吗？娘！一晃都6年了。6年？是你说的，每年结婚那天都是纪念日。今天刚好是第6年。到了。粥都煮糊了。这怕什么？爹娘，你们玩什么呢？现在什么时候了？刚到早上，我们还有1整天的时间。我想我知道什么是家的味道了。啊？下面就看我的吧。陆小天送给我的断离词，终于能派上用场了。果然很好用。
有1个时辰就可以出锅了。皇上离用膳的时间还剩多久啊？还有1个时辰。看样子，叶主厨已经找到了解题方法。哼，朕今天可是找来了2位不输给你的大厨坐镇哦。真没想到，李瑶主厨居然别有一重身份。我和小天都非常信任叶主厨的实力，请不要有任何心理负担。武一鸣、陆小天，你们陪朕尝尝。是。这味道，不，爹，是这些味道。究竟是什么？皇上，一鸣，是辽国海参、半头鲍、石岛干贝、洞口蛏子、金华火腿、金华猪肚、金华蹄尖、西域黑头羊羊肘、秦川牛蹄尖呐！每一样都是这中华大地孕育出来的极品滋味，它们丰富变幻的口感交织在一起，丝毫不影响彼此的光辉。不仅如此，爹，还有天九翅、鲟黄鱼鱼唇、金钱鲨鱼鱼胶、三黄鸡鸡脯、三黄鸡鸡胗、连城白鸭鸭脯、连城白鸭鸭胗、龙泉冬菇、赤水冬笋。虽然在喝第一口时无法立刻洞察其中的奥秘，但随着这味道对味蕾的交叉扩散，食材之间的层次在逐渐递进、迸发。原来是这样，都是朕如此熟悉的味道，却有着不同以往的全新组合，而这组合出来的味道无穷无尽，层出不穷。这些瑰宝彼此融合，生长出一股盎然的生机呀！这种宁静就像这种宁静是平和与温馨，这种宁静就是家呀！真是一道好菜呀！你是如何构思这道菜的呀？这3天以来，我尝试了各种方法，都毫无头绪。直到我做了一个梦。哦，一个梦。梦里有一个田园小屋，我和我心爱的人在那儿组建了一个平凡的小家。虽然每天早上都会准时被孩子的哭声吵醒，但只要你耐心地陪他们玩，一天的辛苦都会在看到他们笑脸的那刻烟消云散。偶尔会忘记一些宝贵的回忆，可家的避风港会一直帮你记着。虽然它只是做了一顿不起眼的饭，但却是能让你感觉最安心的滋味。滋味无法在味蕾久留，但是它带来的快乐和幸福会永远停留在记忆里。这就是家的味道。好一个叶锦轩！对的人，可遇不可求，坚持着自己的心，让这爱融入家庭，与滋味的记忆一样，传承100年。叶锦轩成功通过了考验，朕
恕你无罪。我就知道金萱姐姐会没事。那个还有一个问题，这道菜究竟叫什么名字呀？皇上既然让我做出这个世上没有的菜，那就请皇上命名吧。这倒也是。容朕想想，这道菜结合了18种珍贵食材，又熬制出了这100年的滋味儿。正所谓，弹起荤香飘四邻，佛闻气禅跳墙来。有了，那就叫它佛跳墙吧。佛跳墙？等等，难道……太好了，金萱姐姐又创造出一道新菜！啊，小锦。